记者施晓光台北报道，由于最近传出民进党政府打算农历年后解禁日本核灾区食品输台，国民党副主席郝龙斌办公室今早指出，郝龙斌决定重启守护石安公投，透过直接民权方式由人民决定是否同意开放。同时由于公投法去年修正后，中选会曾另行公布新版公投提案连数书格式，因此郝龙斌发起的守护石安公投联盟已于六日去函中选会确认，2016年该联盟以旧版格式连数来的11万份提案连数书效力。好办发言人游淑慧指出，如果中选会认定有效，该联盟将立即把所有提案连数书送交中选会启动相关公投程序，如果中选会不予认可，郝龙斌也将号召所有曾经参与连数的民众重新再连数一次。不过好办认为，法理上旧版提案连署书的法定效力应与新版无异，并判中选会在行政认定上不要予以阻扰。根据去年修正过后的公投法规定，公投提案连署书门槛为应达最近一次总统副总统选举的选举人总数1/1000以上，也就是约1800份，而守护石安公投联盟前年年底募集到的提案连署书就已超过11万份，远超过提案门槛。